由于现在独生子女率非常高，很多家长对孩子的关注度也越来越大，导致很多的家长、很多的社会舆论对儿童的健康进行关注。这个关注有很多点，今天我们就小儿咳嗽进行阐述，讲解中医儿科对小儿咳嗽的调治。首先我们介绍一下什么是咳嗽。说你这孩子或者是包括我们成人偶尔咳嗽一下，这算问题吗？不算问题，对吧？偶尔的一声的咳嗽根本就不算什么病。那么我们所谓的咳嗽是比较重的与疾病相关的这么一种咳嗽，也不是说你喝了一口水，哎呦没喝好，呛了一口，咳嗽一阵，也不算什么问题，是吧？那么咳嗽是由不同原因所导致的肺湿宣肃出现的以咳嗽为主的一种肺系病症是一种肺系的病症。咳嗽既是一种病，也是一种症候，对吧？说是病，那么就说咳嗽相当于我们西医讲的支气管炎。所谓的症候症状是很多疾病当中都有咳嗽，比方说感冒中有咳嗽，咽炎有咳嗽，支气管炎有咳嗽，肺炎也有咳嗽，百日咳更甭提了，一咳嗽100多天，病程很长，咳嗽。很多传染病，流行性感冒，这个麻疹，这个猩红热都会出现咳嗽，所以很多病当中都可能出现咳嗽那么咳嗽是儿科疾病当中一个非常常见的症候，同时这个咳嗽也是人体的一种正常的生理性的反射。在儿科门诊当中，有50%以上的孩子是以咳嗽这个主诉来就诊的。那么中医讲的咳嗽包括了上气道和下气道两部分引起的这个症状。那么咳嗽我们给它下一个定义，古人早就下过了，我现在叫一个同学刘慧鹏来回答一下。有声无痰谓之咳，有痰无声谓之嗽，有声有痰谓之咳嗽。回答的非常好我们说古人对咳嗽早就下了一个很明确的定义，叫做有声无物谓之咳，有物无声谓之嗽，有物有声才谓之咳嗽。这个物是什么呢？物实际上指的就是痰，对吧？嗽必须得有痰，对吧？咳未必有痰，所以我们常有干咳之说，对吧？比如说有些病干咳无痰，那就不能叫咳嗽，对吧？有嗽的必须有痰。所以幼集成咳嗽症治，他就讲凡有声无痰谓之咳，肺气伤也；有痰无声谓之嗽，脾湿动也；有痰有声谓之咳嗽，对吧？那这说的非常清楚，也就是说
痰在寿当中是非常重要的，寿一定是有痰的。当然，这个痰是不是都由脾所引起，那不一定啊。当然了，我们中医过去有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助痰之器之说，那这是有道理的啊。那么，但是痰不仅仅只是由脾虚所产生，咳嗽的发病情况，因为咳嗽是临床最为普遍的一个症状，可以说一年四季皆可见到咳嗽。你说哪个季节见不到咳嗽啊？都可以见到，春夏秋冬四季啊都可以见到咳嗽。最简单的，我们四季咳嗽，四季感冒，对吧？也就是所谓的风寒感冒、风热感冒、暑湿感冒，这个阴暑阳暑感冒、秋燥感冒，所谓的温燥和凉燥，对吧？都有咳嗽。所以这个症候一年四季都可以发生，但是是以冬春之际，这个发病率最高。这是季节性。从年龄段来讲，任何年龄段的孩子都可以咳嗽，对吧？包括人的各个年龄段，不单是孩子都有咳嗽，对吧？新生儿有咳嗽，老年人100岁的也会出现咳嗽，对吧？不会说因为他年纪老了他就不咳嗽，对吧？这个年纪小的他就不咳嗽。对于刚一出生100日之内的孩子，如果出现咳嗽，我们称之为百醉寿，那跟百日咳要鉴别，对吧？百日咳呢，是指咳嗽100日以上，病程很长的这种啊，叫百日咳。那百醉咳呢，是指的出生100天以内发生咳嗽的，就指的是新生儿或者小的婴儿，100天以内的婴儿。我们说婴儿期是生后28天到1岁，这个为婴儿期。那在这100天以内的属于小婴儿期，大概是3个月以内的这段时间啊。所以咳嗽可以见于任何季节，咳嗽可以见于任何年龄阶段，不单单是孩子。那么目前有关小儿咳嗽的记载，我们最早还是见于《诸病源候论》的朔候。朔者，由风寒伤于肺，伤于肺也，肺主气，喉皮毛，而疏在于背。小儿解脱风寒伤皮毛，故因从肺疏入伤肺，肺感微寒，即寿也。这里头又提出一个非常重要的理念，也就是我们所说的肺腧穴，对吧？不单单是前已认识到了背腧的重要，我们《诸病源候论》也叫曹元方也认识到了孩子背腧穴这个重要。我本人也有深刻的体会。比如说有一年我忘了是哪年，大概是90年代吧，我献血，献完血之后呢，这个体脂，献完血肯定有点体脂受到一些损伤，这个就得肺炎了。得肺炎之后啊，我就特别怕风，尤其上我们的门诊那个厕所都是开着窗的，一进去之后，那风一吹后背，直哆嗦。
所以这才感觉到什么叫恶寒，什么叫风冷从背腧穴，从前面吹好像那感觉不重，尤其后背当风，风一吹特别明显。所以我们同学啊，如果体质相对弱一点的，容易出现咳嗽，切记注意保护好肺腧穴。我希望我们如果经常有咳嗽的同学，或者是将来呢我们在门诊遇到的，要注意提醒他们保护好背腧穴啊。下面我来谈一谈病因和病机。这个小儿咳嗽的病因病机呀，可以说非常的多。我们笼统的来谈，小儿咳嗽主要是伤于风寒，克于皮肤，入伤肺经，微者咳嗽，重者喘急。这里头提出了一个问题，过去啊，我们有些同学经常就会说，肺气不宣则咳，肺气不降则喘，其实是不对的，不降也可以咳，不宣也可以喘啊，这是都可以的，因为肺气一宣一降，方为自然之道。那么你不可能只有宣没有降，也不可能只有降没有宣，这都不符合肺的一宣一降这个自然的道理。那么肺伤于寒，则朔多痰涎，喉中鸣急；肺伤于暖，则咳声不通而壅滞。这个就提出了一个什么问题呢？我们在辨别它是风寒咳嗽还是风热咳嗽，它的咳声是不一样的。伤于寒者，它这个咳嗽是一种清扬的；伤于热者，它这咳嗽嗡嗡的重浊，是不一样的。所以这有经验的医生一听咳嗽声就可以判断，这就是闻诊的重要性。伤于寒，那叫必散寒邪；伤于暖者，必泄壅滞，把肺的壅滞给它泄下去。发散属以心肝，那么即桂枝、麻黄、细辛这一类；壅泄则以酸苦、葶苈、大黄啊这一类的。那五味子乌梅呢，可以收敛肺气，是治疗咳嗽的药啊。这里提出药，但是这里我要讲一讲，这个五味子啊，号称止咳之圣药，它有收敛肺气的作用，但是五味子这种敛肺而不流邪，可以用于小儿咳嗽的各个阶段，初期也可以用，不是说早期不能用，只后期用。这个乌梅呢，这个止咳嗽呢，我倒是有自己的想法，也自己的体会。乌梅对于过敏性咳嗽有特效，所以我们刘老创造一个方子，叫做乌梅止元汤啊，或者叫银花乌梅止元汤，这就是以乌梅占据很重要的成分，所以大家注意啊。下面我们来具体谈一谈病因。《景岳全书》他就讲，咳嗽之药只为二症。何为二症啊？一曰外感，一曰内伤啊，而尽矣。当然他这种认识啊，有他的道理。我们看古人的著作啊，不要求全责备啊。这个外感内伤咳嗽，可以说概括了咳嗽。但是活有新书在咳嗽里他就讲，咳嗽者因有朔类，分寒热虚实，随症疏解，初中未有不因感冒而伤于肺的。那这说的就有点过度啊。但是总体来说，小儿咳嗽不外内伤外感两种啊。外因，小儿的脏腑娇嫩，
非常不足，他的胃外功能明显的弱于成人，而且小儿具有寒暖不知自调的这么一种特性。一旦保育人员或者家长对孩子的调护失宜了，就会使孩子容易感受外邪，而出现咳嗽。实际上我们在临床上来讲呢，这种外因的咳嗽有从皮毛而入的，有从口鼻而入的。那是怎么区分呢？一般寒邪伤人多从皮毛而入，一般温邪伤人多从口鼻而入。所谓温邪上受，首先犯肺，对吧？那么实际上指的就是一些传染病，比如说流行性感冒、麻疹、猩红热、百日咳这一类的传染病，它一旦感受人体，是从口鼻而入的，是传染而来的。所以我们说鼻和咽是为肺之门户，这个邪气一旦侵犯到孩子，首先损伤这两个部位，而引起鼻部的黏膜发炎、咽喉部的黏膜发炎，而出现咳嗽，这是初期症状。那进而进行伤肺了，又影响肺的宣发和肃降了，又会出现更重的咳嗽。第二个，我们谈一谈内因。所谓的内因，这个咱们内经就讲啊，五脏六腑皆可令人咳，非独肺也，对吧？那么对于这个描述，可以说是非常经典的。那么比如说，如果脾气受损，就会导致运化失司，水湿内停，正常应该转化成的水谷精微之气，供养五脏六腑的这种精微之气，不能转化成精微，反而形成水湿，水湿酿成痰浊，这个痰浊进而上储于肺，影响到肺的宣发和肃降的功能，就是宣肃实施，而出现咳嗽，对吧？其他脏腑也是如此，一会儿我再讲一讲啊。但是这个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虽然是非独肺，但是我们说它的主要还在于肺啊，必与肺密切相关，与肺无关的，那你这咳嗽就成了无源之水。说这个孩子肺一点都没毛病，纯是肾气不好，那他会咳吗？他不影响到肺是不会咳嗽的。比如说《素问·咳论篇》，他就讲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非独肺也。这里头讲到了肺咳之状，咳而喘息有音，甚者唾血，也就是说咳嗽可以带有血。但这个带有血我们现在怎么理解？绝大部分的痰中带血属于肺结核、肺痨，少部分是由于支气管扩张，还有一部分是由于鼻子出血咽进去又卡出来带血，真正把喉咙卡破了带血的也有，比较少，对吧？那这是肺咳之状。心咳之状，咳重则心痛，喉中结如梗状，甚者喉肿、喉痹。其实这个挺多的，咽喉肿胀引起的咳嗽比比皆是，比如说急性咽炎、扁桃体炎，对吧？都有喉中的症状。干咳之状，
咳者两胁下痛啊，因为肝气不于两胁。肾者不可以转，转则两胁下满啊。痞咳之状，咳者右胁下痛，隐肩背，肾者不可以动，动者可惧。肾咳之状，咳者腰背相隐而痛，肾者可弦啊，有痰涎。这是五脏咳。六腑咳呢，胃咳，咳而呕，关键在于呕。至于是不是呕甚者肠虫出，那古人因为这个肠道蛔虫症特别多，一呕吐咵出这个虫子了。另外我们知道这个蛔虫的移行啊，它经过肺，在肺的阶段呢繁殖成小虫，这个小虫又穿破这个气管肺泡，进行卡吐到这个嗓子里，再咽下，又在肠道生存。那我们讲过寄生虫吧，它有这种移行过程当中，它移行过程上很重要一个点是生活在肺当中，对吧？所以咳吐肠虫，甚至在胃里头也有虫子，那么能够从嗓子卡出来的，个别我也见过，但现在没有啊。我们近这个20年来，这个肠道寄生虫症越来越少。那你到华佗时代，那个见着那挑到担子上，推到车顶上挂着有那虫子，那叫如见我功，对吧？啊，就知道是华佗。那时寄生虫太多了，现在很少了。胆咳，呕胆汁儿，咳重把胆汁儿都咳出来，嘴是苦的，对吧？大肠咳，咳而遗食，这个食是大便的意思，咳重了大便失禁，对吧？小肠咳，咳而食气，气与咳俱失。膀胱咳，咳而遗尿，就是小便失禁，膀胱不约谓之遗尿，对吧？哎，这遗尿。三焦咳，咳而腹满而不欲饮食。那这个为什么要讲呢？这个跟我们普通教科书上讲的这咳是不一样的。这种五脏六腑皆可令人咳，实际上这个与临床关系十分密切，是我们临床辨证用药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依据啊，非常重要的依据，甚至在治疗指导上也有作用。但是我想提醒大家一句，内经有这么多咳，我在临床上体会当中，那么是认识到，由于肺气咳的过度，如果引起到了胃，那么由于肺气上逆导致胃气也上逆，所以出现呕。胆汁儿也是一样，胆咳就是那么咳吐胆汁儿黄水，那就是影响到胆了。皆因肺所引起，影响到其他脏腑。如果这么理解，五脏六腑皆可令人咳，非独肺也，我想就好理解了。如果肺一点什么都没事，就光胃引起，有没有？那么比如说我们举个现在非常典型的例子，胆汁反流性胃炎，对吧？食管反流性胃炎，它就临床有一个症状是咳嗽，最后查别的没事，它就是把这个胃治好了，它咳嗽也就好了，对吧？这是一个典型的这个胃咳，但是它必然影响到了气道，对吧？影响到了肺的功能，它才咳嗽。如果不影响到肺的功能，它不会咳嗽的，对吧？那么你只是胃的这个宣降失失，那应该出现上边呕吐，下边这个出现腹痛啊、胀满啊这些症状。所以我们读古籍的时候要善于思考，中医特别强调一个悟性。我感觉到我们有些家长啊，读的书很多，有的很专，甚至会能讲出很深的道理，
使我非常感动。我们的中医现在更加深入人心啊，值得欣慰。如果我们的学生人人都能够这么用心的去悟，用心的去体会，真正用心的读古籍，再仔细的加以分析探索，没有不成为名医的道理。所以我希望我们的学生都成为未来的名医，而不能居于永远在老师之下，那不是好学生。我们老师希望的学生是青出于蓝而胜于蓝的创新者、开拓者，对吧？而不是希望这个一代不如一代的顺从者啊，那是没有发展前途的，那中医也就没有生命了。下面我们谈一谈咳嗽的基本病机。咳嗽的基本病机，那就是肺实宣数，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无论任何这个原因引起的咳嗽，它必然要引起肺气的宣数失常，才会引起咳嗽。缺齿则不成为咳嗽，它只引起胃气上逆，那就是呕吐。它只引起了大便的失常，那是腹泻。它只引起的这个孩子经常总放屁，那是频转食气，对不对？那跟这个肺没关系的哈。所以呢，我们要抓住要点。所以下面我们就谈到病位的问题。我们说咳嗽的病位主要在肺，可以旁及他脏，亦可由他脏波居于肺而引起咳嗽啊，这是两个方面的内容，对吧？一个方面，由于肺有病，比如说肺与大肠相表里，这个肺气有病，那么由表及里影响到大肠的传导实施，或者引起便秘啊，或者引起这个腹泻呀，大肠的传导实施。那么也可以由于大肠的传导实施，火气上涌于肺，引起肺的宣发数降实施而引发咳嗽，对吧？有这么两点，这样我们的理解就是全面的。小儿的咳嗽主要为感受外邪，其中特别值得一提的是感受风邪。这个风邪善行而硕变，往往不独伤人，往往夹有其他的一些邪气损伤人体。但是大风克毒，那就是风邪毒伤人，那往往都是传染病，也伤人，但这种几率不是很多啊。此外，肺脾虚弱是本病的主要内因。这个咳嗽啊，我再谈一谈痰的问题。我们过去认为孩子的痰主要生于脾，与脾虚运化实施，痰浊内生，上处于肺有关。其实呢，不完全如此。这个痰的产生与水液代谢密切相关。我们说水液代谢，《难经》中有一句话叫做引入于胃，游移精气，脾气散精，上归于肺，通调水道，下输膀胱，水经四部，五经并行，对吧？这中医啊，这个非常经典的话，可以说把这个人体的最初的水液代谢的基本途径描写的清清楚楚，由此产生了水的三源，上源在肺，中源在脾，下源在肾，这三个源头皆可以生痰。比如说
如果肺被邪气所束，导致上元不利，水湿停肺，就可以形成痰浊。如果因寒邪所引起的，那这个痰浊就是一种稀白色的痰，或者叫痰饮，因为痰湿。那么孩子、成人也好，会咳吐稀白色的泡沫样的痰，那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小青龙汤症。如果瘀而化热，热在炼液成痰，形成湿热在形成痰热的之前，先形成湿热，也会导致湿热闭肺，出现所谓湿热闭肺的肺炎症状。那么进一步炼液生痰，痰热互接，闭阻于肺，导致肺的宣发肃降失常，就会形成痰热咳嗽。我们知道有一个水肿病叫做风水肿，晨起颜面部浮肿，同时伴有咳嗽、喘憋。为什么？就是上元受到了影响了。所谓水影响到上元，大家好好琢磨琢磨，这个水与肺非常相关。那么作为肾水呢，也可以引起这个痰。那这个引起的痰主要是两种，一种是这个水饮摄肺症，对吧？那是由下焦肾虚所导致的水饮上摄于肺，那么形成水饮摄肺症。那么这个我们最典型的方剂就是葶苈大枣泻肺汤。此外，我们一些老痰久病伤肾，导致下元不利，水湿生痰，痰浊内储，久而不化，这是老痰顽痰，这是我们必须用牡蛎等化顽痰的药才能化去的这种痰，是肾痰或者必用这个细辛来化的，因为细阴入少阴肾经。那么脾痰呢是半夏干姜来化的，是脾痰，对吧？所以我们要学深了中医理论，那要明白很多必要的道理。小儿咳嗽一症，如果治疗得当，很快就可以康复。本症愈后一般是比较好的，但是也有些像百日咳呀、咳嗽变异性哮喘这种以咳嗽为主的症后，那么如果调治不及时，会留有一定的后遗症临床特征，咳嗽嘛，总以咳嗽为主症。其他伴随的症状呢，根据不同情况，比如说，那么由于外感引起的，往往有流鼻涕啊、打喷嚏啊、恶寒啊、嗓子疼啊这些症候，对吧？那么如果由于脾虚引起的，往往喉中痰声比较重浊那么出现喉中痰鸣、咳嗽不止那么影响到脾胃的，还可能出现恶心、呕吐啊、食欲不振，甚至大便不调这些症候。辨证要点，那么主要要分清楚它是内伤咳嗽还是外感咳嗽，对吧？这一点呢，刚才说过了，不再重复。第二个，那就是辨清寒热虚实。我们这咳嗽有虚症，也有实症，有热症，也有寒症那么一般来讲，如果是寒的，往往是痰涎稀白，嗓子也不红。那么如果是热症，这个痰是黄稠的，嗓子往往红甚至疼舌苔是黄腻的
下面我们谈一谈治疗原则。我们的治疗原则是根据它的基本病机而来的，它的基本病机是肺实宣数，那么我们的治疗原则那就是宣数止咳，对吧？宣数在于宣肺束肺，来达到止咳的目的啊，这就是我们的基本的治疗原则。治疗原则是大法，叫治则，每个症候的治疗方法叫治法，所以则与法是不同的。如果由于外感引起的，我们则疏散外邪，宣束肺气；如果是内伤引起的，我们应该辨别所犯的脏腑，进行合理的调治，随症施治。其实啊，在临床上，单纯的寒、单纯的热、单纯的湿、单纯的虚，往往都不多见。最常见的往往是寒热戳扎、虚实戳扎，这个更多见。在于你医生掌握判断它究竟有几分寒、几分热、几分虚、几分实，在这儿呢啊，那你能判断清楚，你为高手。你要只知道哦，这是寒痰、寒咳，那风寒咳嗽，我就给你用金附炒散，对吧？那种情况特别少。你这是热咳，那么我给你用什么什么方啊？这个都是比较简单的。比如说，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辨证论治。外感咳嗽当中最常见的是风寒咳嗽啊。这咳嗽是以呛咳为主，吭吭吭吭呛咳，它不是壅浊的，往往痰是稀白的啊，鼻塞流鼻涕，打喷嚏啊，有时发烧，有时有点头痛。但是我们这时看嗓子呢，肯定是它不是很红的。说有没白的嗓子？没有。那即便是贫血的贫血咽，它嗓子也不是真正的白，对吧？只是颜色淡而已。所以注意啊，我们在描写的时候，好像一红就是热性，这是不对的。舌淡红，苔薄白。那么指纹呢？我们知道指纹浮红，浮主表，红主寒啊，这跟这个其他的是不一样的。脉象那肯定是浮的，浮脉主表啊。那么治法，我们就选用疏风散寒、宣数止咳的方法。宣数止咳实际是我们的辙，那么在这由于感受的是外寒，所以我们用疏风散寒。选择的方剂那就是金佛草散，这是一个成方啊，进行加减。当然了，如果是秋天的风寒感冒，那么我们就可以用杏疏散进行加减，对吧？其他的那么我们不再介绍。对于风热感冒，这是我们同学辩证用的最多的时候。其实我在临床上发现，真正的纯风热咳嗽，实际上来说发病率并不是很高啊。你看他的咳嗽声就重浊，他痰有的痰是黄痰，往往伴有口渴、嗓子疼，鼻子呢很重要。你说他恶不恶寒？那你很不说，他流鼻涕是很明显的。所以我们接诊的时候注意孩子鼻涕，他这鼻涕流的是稠鼻涕的，往往是热的啊，往往呢还伴有发热啊，嗓子红啊，脉是浮数的，浮脉主表，数脉主有热。那这个治法呢，我们叫疏风清热，宣数止咳。选择的方药就是商菊饮进行加减。商菊饮是我们最常用的，但是往往很多同学问我，老师，我看你用商菊饮并不多，对吧？我们在临床用商菊饮效果往往都不好，什么道理？是不是教材编的有问题？教材编的没问题，你用的有问题，是吧？外感咳嗽就介绍这么2点，下面我们介绍一下内伤咳嗽。内伤咳嗽第一个是痰湿咳嗽。痰湿咳嗽顾名思义，它有痰又有湿，所以它这痰既多而又稀白，喉间痰声辘辘，
那么由于湿痰嘛，胸闷胀满啊，表情中显得困倦，这时候苔往往是腻的、白的，脉往往是滑的，滑脉阻痰啊。那在这个治法上，我们就燥湿化痰，宣数止咳啊。选择的方药，那就是二陈汤加减。二陈汤我讲过了，二陈汤在温胆汤当中它是最基本方。我们在二陈汤说化痰所有的方的基本方，陈皮半夏茯苓甘草，对吧？非常简单，但是用好了很不容易啊。痰热咳嗽，它的咳嗽声中这个嗽非常明显，并且一定是卡吐黄痰，咽喉肿痛，发热口渴。如果甚至影响到小便了，小便都是黄的，大便往往也是干结的，舌质是红的，苔是腻的，脉是不但滑主有痰，数主有热啊，脉象滑数。那么在这个治法当中呢，我们叫清热化痰，宣数止咳。选择的方药就是清气化痰丸进行加减。如果选成方呢，我们可以选复方鲜猪栗，对吧？这也是清化热痰的啊。气虚咳嗽，老实讲，气虚咳嗽啊，在儿科当中，见的呢不是很多，但是并不罕见。那么这时候呢，往往表现为咳嗽反复不已，他咳嗽往往是没有力的，因为气虚嘛，往往就是身体没劲儿。咳的痰是清晰的，面色是白的，有点少气懒言的这个意思啊。特别容易感冒，舌质淡，边有齿痕，有齿痕表现有脾虚啊。脉象是细而无力的。我们治法呢，那就健脾益气。健脾是健运脾气，益气不但是益脾，有的时候还要益肺气啊。这个因为肺主一身之气，宣数止咳。选择的方子就是人参五味止汤进行加减化痰。这个方子如果用好了非常好用，但是大家记住，往往是用在后期的，早期一般不用这个方子。阴虚咳嗽，这个跟成人好像没什么太多的区别，往往都表现干咳无痰啊，或者是痰少而黏，卡吐不出啊，有的时候会有痰中带血啊，这个喉咙痒嘶痒啊，甚至出现手足心热，午后潮热。但这里头我要解释，这个手足心热不单单是阴虚的问题。我们孩子如果发现他手足心热，有两种，一种是实积，所谓腹中热者掌中热，这内经的话；另外一种才是阴虚，五心烦热啊。所以不要见到手足心热认为一定是阴虚啊，不一定啊。脉象是细数的，舌质是红的，少苔或者是无苔。治法我们就采用养阴润肺、宣数止咳的方法。这个方剂是我们常用的沙参麦冬汤啊，这是温病调变的一个方子啊。那么关于一些经验方呢，我就不详细记录了啊。我们这有一个外贴的方法，大家可以看一看啊。民间呢常有用川贝面冲水可以治疗咳嗽，但是这主要治疗痰多的咳嗽，也有的用鸭梨加上川贝粉增制服，也可以起到止咳的作用。关于锻炼和预防，我们提倡呢，孩子应该经常到户外活动啊，这个加强抵抗能力，提高体质。第二个呢，避免感受风邪。孩子一般春天不要在门洞风这地方，特别冷啊。我们现在感觉到外头阳光明媚很暖和，进到屋里呢也凑合，就在楼道那一块特别冷，那个风阴风，所以不要在那个门洞的地方，那个风都特别属于贼风啊。另外
这个避免粉尘等不良刺激，这个东西很难避免。如果出现了雾霾，我们大气之中那就没法避免了。你戴口罩实际也解决不了什么太多的问题只能对于一些粗的颗粒有所阻挡作用那么调护，我们讲呢，这个一般的来讲，这种孩子呢，水果当中呢以梨为好，因为梨能够润肺清肺但是呢，有些像尤其湿热体质的，有些热性的水果，像橘子、芦柑这一类应该避免。尤其避免吃一些烤串麻辣烫这一类上火的食物那么寒性的体质的人，你肯定要忌冷饮，那些冰镇的雪碧、可乐什么冰激凌冰棍冰糕还有什么刨冰这一类的东西肯定要控制。另外，你吃饭也尽量不要吃凉的，对吧？一般体虚体质呢，应该避免这个孩子过于沉闷，使他能够开心一些，对吧？阴虚体质的孩子，那么适当应该吃些养阴补肺的药物，那具有润肺的作用的梨为最好，对吧？此外还可以煮点银耳羹对吧？那么都有润肺的作用。百合是润肺的很好的，既可以熬粥，又可以做菜那么痰多的孩子，我们经常学会给孩子拍背，对吧？变换一下体位，拍背，促进痰的排出。孩子有一个特点，不会卡痰，对吧？哪见孩子有口痰，吐出来没有，对吧？那么成人我有口痰，吐出来了就干净了，孩子咕噜咕噜咽下去了，咕噜咽下去了，这是孩子的特点，所以我们尽量拍背，使他能够出来。咽就不说了，好吧？我们这课就到这儿，谢谢大家。